谁？怎么回事啊？啊，大人，没事，您安心睡吧。哦，好，辛苦你了。没有，大人，您先睡吧。呀，我看看，这是一个望远镜，是以前一位旅客留给我的纪念品。你原来拿这个东西偷看啊？喂，你别胡说八道啊！被人家听到的话，我的名誉就给你毁了。好啊，如果你答应陪我去树林里散步，那你偷窥星星的事，我就当没看到过。我没有偷窥星星，这是我的望远镜。是他自己不小心望见的而已嘛。哎，我不管，你就是偷窥星星。我王阳春以我的人格保证，我没有偷窥。啊，那现在我如果把这件事情告诉星星，你说他会怎么样呢？啊，好，我陪你去散步就是了。那我告诉我娘一声，哎，待会儿树林见啊。好，待会儿见。哎，爹！啊！哎呀！我娘她怎么说也是个女人，所以你要主动一点。我主动啊！对不起，没事。爹爹，阿亮哥，哎，找我有事吗？当然有事啊。你那天晚上对我说的话，以前我没讲什么，而且我跟你有那么不熟，我们根本没话讲嘛。我知道，你一个女人家要养大女儿是很不容易的。说实话，我心里头真的很佩服你。这没什么，我反而觉得你更棒。你看，你没儿没女的，能够跟王阳春两个把这个金沙驿站守得这么久这么好，了不起！姐姐，我是想跟你说，我想你还是不要胡思乱想比较好。不，哎呀，加油啊！我加油！爹爹，其实我对你没有胡思乱想，我考虑了很久，我想我们是不是可以那个，我们不是想娶我吧？拜托，你不看看他那个死德行！爹爹，阿亮哥，有什么事我们改天再说。今天我刚好我要出去走走啊！爹爹，我怎么办？哎呀，你陪他走走啊！我走啊！爹爹，没错，我就是想约你出去走一走。对了，我们驿站的后面有一片小树林，那里很美，很安静。我刚刚问过李二的，他说你一定会很喜欢那儿的。正好，我也打算出去走走，不如我们做个伴吧？可是我们孤男寡女的一起走到树林里头不太好吧？你说不好？那么，你在看什么呢？不是，我的意思是，我们这里有没有一个合适的地方谈事情的地方？那边有个小树林，
起码那里头有小花呀、小草啊，又安静，又没有人骚扰我们。其实我觉得我们两个应该没有什么事情好谈。有啊，我们可以谈一谈未来的规划。啊，你千里迢迢来到了这里，如果空手而归，那就太可惜了。莫非他不但对我有意思，还想帮我拿回蓝玉手镯？阿亮哥，你说的太对了。况且我们两个都是江湖儿女，根本不应该去小街，对吧？没错，没错，没错。什么事情都再三考虑的话，那可就真的好事多磨了。那你还等什么？走。爹爹。对不起，有没有打到你啊？没关系，没关系，是我不对，我躲在你后面，你没看到我吗？没关系。干嘛那个表情看着我啊？好像人家是母老虎一样。怎么了？干嘛那样看着我？是不是我脸上怎么了？没有。你快说啊！我脸上是不是怎么了？美呆了。讨厌啦！油嘴滑舌的。不过，还是要谢谢你。谢谢我？你谢我什么？就是上一次，你舍命救我嘛。抓紧呀！你什么时候来的？你干嘛那么鬼鬼祟祟的？你才鬼鬼祟祟的呢！哎，你已经有了柳玉树了，这个王阳春可是我的。丽儿小姐，我求求你了，放手啊！我不放，我就不放。你娘呢？怎么不见你娘？我娘啊，她去约会了。约会？她跟谁约会啊？阿亮。阿亮。